口会烤泡，可不就我这这边有个风了的啊，这边来这个风了的。底下那些风湿那可以对到头的这边，对到头不对到头那也没事儿。那下去那再对到头，没管那里头样子，我再对到头。这是这样子。这都不管了。下去那再洗点时候你就这对过来的，直接对过来。这对过来底下的。底下这风湿没给它弄东西。那这乱一个乱得不行。你现在一下对到头它挡不住。对呀。下头挑着的了。把你都走点转，啊，来了，这儿走点转，它会你一会儿贴它会高的。这不在这边养着不？养着吧，我回去你家的它会高。啥时候去？哎呀！感谢幸福一家的粉丝灯牌哈，感谢幸福一家的粉丝灯牌，感谢。这看着我的。你把这个小一点，你这还是贴砖的跟那一拼呢。我贴砖跟他一拼，那底下得砌这一拼，水线的，然后贴砖啊。都装在这一拼了。底下装一拼，正好底下一直对呀。个人大点贴上，大都不错。这往外来这它那个这个铁丝砖，这个瓷砖。装的铁不是拼了吗？啊对，是不是？好多弄拼了得往里进点，砖铁出来了。你这整的，咱不搞压子吧。